只要喉咙不舒服，记好简单一招：清热止咳利咽。因为利润它比较低，药店都不怎么赚钱，都不愿意说，但是我们医生护士啊，在不舒服的时候也会用上。如果你总是嗓子不舒服，一咳嗽就一阵一阵的疼，还红肿干痛，吞咽不利，说起话来声音嘶哑，又或者是急慢性咽炎、慢性支气管炎等引起的喉咙不舒服，花钱啊，你买上各种药，事后呢，它该难受还是难受。其实不用那么麻烦，记好这个 OTC 的咽康含片就够用了。每次你喉咙不舒服的时候，含上一片在嘴里，间隔1到2小时再含一次，能够清热解毒、养阴利咽，就适合肺经风热所引起的多种咽喉症状。另外像有咽炎、经常抽烟喝酒或者用嗓过度的人，可以随身多带上几片。你们记住了吗？